你是否听过这样一个说法，给猫咪做绝育手术能让它的寿命增加50%，这让很多猫奴心动不已。但真相究竟如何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猫咪绝育的话题，一起探索手术背后的利与弊，以及术前术后的注意事项。绝育手术并不能直接让猫咪的寿命增加50%，绝育确实能减少猫咪因生殖系统疾病导致的健康问题，间接延长其寿命。绝育后的猫咪患有子宫蓄脓、乳腺肿瘤等疾病的风险会大大降低。此外，绝育还能减少猫咪因发情导致的行为问题，如频繁叫唤、离家出走等，从而提高猫咪的生活质量。那么给猫咪做绝育手术需要注意什么呢？术前准备。选择合适的时机。一般来说，猫咪在6至8个月大时进行绝育手术最为适宜。此时，猫咪的生殖器官已经发育成熟，手术风险相对较低。健康检查。在手术前，需要带猫咪去兽医处进行全面的健康检查，确保猫咪的身体状况适合进行手术。疫苗接种。确保猫咪已经接种过必要的疫苗，以降低手术感染的风险。禁食禁水。手术前一般需要禁食禁水一段时间，以减少手术过程中的呕吐风险。具体时长请咨询兽医。术后护理。观察恢复情况。手术后需要密切观察猫咪的恢复情况，注意是否有出血、感染等迹象。如有异常，请及时联系兽医。限制活动。手术后的一段时间内，需要限制猫咪的活动，避免其剧烈运动导致伤口撕裂。饮食调整。手术后，猫咪的饮食应以易消化、高营养的食物为主，以促进伤口愈合。定期复查。手术后需要定期带猫咪去兽医处复查，确保伤口愈合良好，及时发现并处理可能出现的并发症。关注猫咪的心理变化。绝育手术对于猫咪来说是一种身体和心理上的双重打击，因此在术后恢复期间，我们需要给予猫咪更多的关爱和陪伴，帮助它们度过这个难关。尽管绝育手术有诸多好处，但我们也不能忽视其可能带来的副作用，比如绝育后的猫咪可能会变得更为懒惰、肥胖等。因此，在决定给猫咪做绝育手术之前，我们需要充分了解手术的风险和后果，权衡利弊后做出明智的选择。总之，给猫咪做绝育手术是一个需要慎重考虑的问题。作为猫奴，我们需要对猫咪的健康和幸福负责，为它们提供一个安全、健康的生活环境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需要关注猫咪的身体状况、心理健康以及生活质量，为它们提供全方位的关爱和照顾。最后，希望每一位猫奴都能与自己的猫咪建立起深厚的感情纽带，共同度过美好的时光。在这个过程中，绝育手术或许只是一个小小的环节，但它却关乎着猫咪的健康和幸福。让我们用心去爱护它们，让它们感受到家的温暖和关爱。